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大叔，今天给大家带来街机平台的动作游戏《绿色兵团2代》。其实严格来说，本作不是绿色兵团2代，更加严格来说呢，甚至没有一款游戏叫做绿色兵团，因为它的初代日版叫做绿色贝雷帽，美版的话叫做冲刺攻击。绿色兵团可能是当年地商起的名字啊，但是由于知名度太广了，所以就约定俗成的流传下来了。2代的发售时间是1989年，距离初代4年。虽然大家一眼就能看出来它是哪部作品的精神续作，但是官方在标题上也没有正式命名为2代。本作的标题使用了一个军事术语，它的意思是在作战任务当中失联的、失踪的军事人员。所以剧情又是旧战服，只不过战场发生了变化。大家看这个丛林，再结合游戏发售的年代，大概就能猜出来它的故事背景大概取自于哪里。游戏的流程一共是6关，刚才第1关是丛林，第2关来到了机场。相对于游戏的初代，2代在系统上略微有一点进化，主要指的就是武器的系统。初代的话是2个操作键，一个是刺刀，一个是释放武器。本作多了一个，是切换武器键。因为本作的武器有4种，包括手雷、火焰喷射器、火箭筒，还有步枪。刚才这里跳的，如果时机恰当，是能够跳到梯子上去的。结果我第一次机会没有抓住。本作除了可以同时拥有多种武器之外，还能够把没有用完的武器带过关。这一点相对于初代就有了比较大的进步。大家注意这些地道，地道的话实际上在初代就有了，只不过是磁碟机版本的专利。当然了，初代还发售过很多其他机种的版本。2代当年应该只发售过街机版，在街机版推出了21年之后，才有了家用机的版本。绿色兵团系列也就只有这么2部作品了。当然了，可能很多小伙伴玩过Xbox 360平台的一款绿色兵团，但是玩过的小伙伴，你仔细想一下，如果遮住游戏的名字，你能否看出那部所谓的绿色兵团和前2部作品有任何的关系吗？那同理呢，之前也有小伙伴给我科普说，大叔啊，赤色要塞后面也有新作了。但我还是那句话呀，那部所谓的新作，如果遮住游戏的名字，你是完全看不出来和初代有任何联系的。第2关过了，2代的 BOSS 战比初代要显得简单一点。第1关是打了4个拿着机枪的敌方士兵，第2关也一样。第3关来到了战场，大家应该也能够看出来，所有的武器都是红色的敌方士兵拿着的。
并且从外观上就能看出来，他手持的是什么武器。每种武器的最大数量也不一样，其中咱们的火焰喷射器最大就是4发，火箭筒的话是6发。游戏如果想要玩的顺畅，就要非常合理的安排这些武器的使用时间，并且一定要背板，因为关卡是立体的，分为几层。那有些携带着武器的敌方士兵只会在特定的位置以及特定的层数出现，如果你没有走对的话，很可能就拿不到。游戏前4关的难度还是不高的，难度的曲线如果说有一个陡然抬升的话，也是在第4关 BOSS 战的位置。我的刺刀是开了连发，但实际上本作刺刀的连发没什么大用。这里是第3关的 BOSS 战，刚才扑上来一只狗子。军犬这个单位在整个流程当中出镜率并不高。第3关 BOSS 就更简单了，我现在站的这个位置左右捅就可以了。大家注意屏幕的右下角有一个地雷，过关之后这个地雷自动消失啊。开地雷的话可以使用手雷，可以使用火焰喷射器，也可以使用火箭筒，但是使用步枪是拆不了的。上面的步枪我要拿呀。第4关来到了车站，很奇怪啊，本关的卷轴是从右向左的。最开始玩这款游戏，从右向左的卷轴让我有点不适应，因为绝大部分的动作游戏卷轴都是从左向右，或者是从下到上。刚才的车开走了。还有这种小的轨道车，这种车好像是能撞人的，我不大确定，但是也没敢冒险。上面的这个家伙应该是手雷，手雷我应该是满的，平时很少用，但是感觉错过了就算丢。接下来的一段就是整个游戏当中难度最高的版面了。当然啦，这是我认为的，因为理论上第5关的难度要比本关更高，但第5关更多是看脸。前面这一段之所以难，是因为敌方是一个立体的火力交叉网络。这个敌兵走过去，趴着捅他一刀就可以了。最难处理的是上方的这些，其实只有拿着机枪的那2个杂兵也就算了，中层有一个扔手雷的。下面那个步枪我就不去冒险拿了。下层的敌人实在是太多了。2代的这个操作不错，可以匍匐前进。
本来嘛，这是一个再正常不过的战术动作，初代里边竟然没有。我记得大一军训的时候啊，我们就有匍匐前进这个项目，结果我往前爬的是比较快的，最后就在教官的一声声夸赞当中迷失了自己啊。终于是把自己迷彩服的膝盖的位置爬出了2个洞。说起来已经是23年前的事儿了。第5关来到了战俘营，理论上本关是游戏当中最难的一关。我跟大家说一下难度在哪儿，它不在战斗的层面。而是像这种有楼梯的地方，在上层你看不到下层的情况，甚至你不知道下层有没有人从楼梯上爬上来。最坑的不是下面有一个机枪等着你，而是你爬到一半，楼梯上出现了一个杂兵，突然和你撞到了一起，这样的话你一条命就没了，这才是最坑的。所以我才说这关的难度有一点看脸。有些时候真的是你比较背，爬楼梯的时候突然就撞到一个人。刚才画面左边那个穿绿色迷彩服的杂兵，是本作最难对付的敌人。它的特点就是移动速度特别快，这种情况你就要小心了，最好是使用武器把它干掉。它的设计思路实际上是1代的飞脚的那个杂兵，但是在本作里边他的动作特别快，而且他和普通的拿着步枪的敌兵区别只在于速度，外表没有任何变化。你就可以想象一下，如果是初代会飞脚的这个杂兵和普通的杂兵是一样的皮，那你怎么应对啊？像这种地方就必须要爬楼梯，因为中间有墙。但是我从右边已经看出来了，有敌兵已经爬下去了，所以我等了一波。这波如果不等的话，肯定会撞到人的。这也是整个游戏当中我认为最坑的地方。已经能够见到关押战俘的监狱了。但是这个地方最好是从下层往上层来清。刚才左边那个敌人同样是会跳跃攻击的。我这里利用一下高台吧。把武器先切出来，跳起来来一发，能够干掉好几个。这个地方对面有坦克，我也就忍了。为什么有一个高射炮？这样的话，第5关过关，救出了所有的战俘。在这里看是救出了5个战俘，但实际上下一关脱出的时候只有3个。第6关也就是游戏的最后一关，它的难度不高。咱们主要的任务是保护这3个战俘，如果这3个家伙都挂了，那么游戏结束。这个时候就不要吝惜武器了。敌方杂兵的种类都是比较好处理的。其实这里最好的处理方式就是回身扔手雷，然后快速的往前冲，利用这个时间差。第6关的流程不长，
但是你要照顾这些战俘，因为他们有的好像是受伤了，或者是饥饿，走路比较慢。要是想速通的话，就干脆领着走路最快的那个就可以了。在终点的位置有一个直升机，上了直升机就安全了。那么每救出一个战俘会奖命1条。有小伙伴可能会想，都通关了，奖命有什么用啊？早年的游戏都是可以2周目的，或者是 N 周目不断的循环。通关的画面给大家保留了，云通关的小伙伴可以看一下。那好吧，这样一款街机平台的所谓绿色兵团2代就给大家录制到这儿，感谢大家收看，咱们下个游戏再见。